公车司机叫什么名字？那这老师呢，当下被他一问傻住了。他说，我怎么会晓得公车司机叫什么名字？学生就说，老师啊，你都被我误导了哦。你刚是不是在仔细算说上来几个下去几个人？结果你没有注意听，我刚开始就说怎么样，老师，假如你是公车司机的话，对不对？所以公车司机就是老师您啊，你怎么会不晓得公车司机的名字呢？所以我们要晓得说，人的心很容易会受在外在的一个影响。那我们今天要维持到高的标准，以这个良心来做主的话，其实也不简单。不过你如果能够以良心来做主，那我们是真正的能够得到一个快乐的一个人生，快乐的一个感觉啊。既然我们知道说心中的这把尺它的标准不一样的时候，你所作所为也会不一样。那我们接下来要来探讨一下，怎么样把我们心中的这把尺把它建立上来。当然你如果说你的标准要放在低标，你要做一个大坏蛋，那这个我想也不用特别去学习，这样的人也没有人会欢迎，所以这部分不是我们考虑的重点。那中等的标准呢？60分，也不用学了嘛。我们刚提到了60分的标准，大概就是怎么样？我们一般的人每天眼睛一张开，柴米油盐酱醋茶，你为了上班，为了上学，为了要升官，为了要赚大钱，我们会追求的这些东西，大概你会跟随我们的欲望来前进，这就是中等的标准。这部分我想好像每个人都怎样，与生俱来就已经会被这些东西所影响，这个也不是我们怎么样要考虑要去学习的一个重点。那我们要把我们心中的这把尺要怎样建立在哪边呢？要建立在高标准。嘿，对，你要以100分这种高的标准，用我们的良心来当作我们为人处事的一个怎样准则，这才是我们怎样要学习要努力的一个目标。所以我们这边就来探讨说，你要把我们的标准提高到这样的一个层次的时候，我们需要怎么样来努力。那这边我们就提供几点让各位来参考一下。首先我们就是要怎么样不比较不计较，不要去跟人家比较。人哦，有时候是怎样很不满足的，当你一跟别人有比较的时候，马上就会有怎样有高矮胖瘦，你有钱我没钱，这都是比较而来的。人哦，往往都是这样不满足，总会觉得哎呀，别人的先生怎么那么厉害，那么有成就，那么会赚钱。哎呀，别人的太太怎么那么贤惠呢？又那么会打扮，又很会教小孩，把家里又打扫得干干净净。自己的小孩怎么教都觉得怎么样？他不够成器，读得不够好，书念得不够好，也不乖。看别人的小孩，怎么看都觉得哇，怎么那么厉害？哦，又读书读得很好，又很乖巧听话。这些东西往往都是我们怎样
没有进一步深入去探讨的时候所产生的一个问题。你一比较，往往你就会不知足，那这个心呢就比较不能够平静下来。当你这个心没办法平静下来的时候呢，你就很容易怎样，会从原来的高标准，本来要是以良心做事的，慢慢的会怎样，会被拉下来，又回到原来六十分的标准。所以我们要想一想，有一句俗语在说，别人骑马我骑驴，回头又见拉车汉。我们看到别人骑着一匹高大英挺的骏马，我们只是骑着一匹小毛驴，你可能会觉得，哎呀，怎么差那么多？我为什么不能够骑那么好的马，能够速度那么快，又很帅，只是骑着一头小毛驴？但是，有时候你要想一想，你回过头一看，后面呢，还有人是怎么样？很辛苦的，在大太阳底下流得满身的汗，在拉着车，一步一步慢慢前进。由此你要怎样做一个调整，比上不足，比下有余。当你不比较的时候，你就比较能够怎样让我们的心平静下来。另外一个就是不计较。有时候人心会不平静，往往就是计较而来的。我们都知道，每个人他在处理事情的时候，总是没有办法做到完全的怎样百分之百的公平。那在这样的情况下，你如果要斤斤计较，往往就会发生很多的问题。最重要最重要，你这颗心就会怎样落到六十分那个境界。所以尤其是小孩常常会有这样的问题。以前啊，有一个妈妈，她有两个小朋友，那哥哥跟弟弟呢，每次到吃点心的时候就会怎么样，争着要吃大的还小的。我们一般想说，哎，都学过恐龙让梨的故事啊，应该要弟弟让哥哥，对不对？还是说哥哥爱护弟弟，那互相推让一下嘛。但是这对兄弟呢，他们不是这样。每次一有点心，哇，大颗的苹果，大块的蛋糕，他们就怎样，就马上要去抢。那妈妈也很头痛，对不对？因为像在切蛋糕，妈妈每次把它切成两半，不管说是哥哥拿还是弟弟拿，他们两个人都会觉得说怎么样，妈妈的蛋糕切得怎么样，不够公平啊，一块比较大，一块比较小。后来妈妈怎么办？她为了解决兄弟爱计较的心理啊，她后来想到一个方法，她就说，跟哥哥说，来，哥哥，妈妈蛋糕切得不好，没关系，这一次换你来切，蛋糕由你来切，你把它切成两半哦。不过，你切完以后，要由弟弟先来挑。所以呢，哥哥听到这样呢，他在切蛋糕的时候怎么样？他就很谨慎啊，因为他万一如果说切的大小块差太多的时候，弟弟一定会挑怎样？大块的嘛，所以他就很仔细很仔细的把它切成两半。那弟弟呢也看了半天，挑了一块他觉得比较大块的蛋糕，两个人都心满意足的吃这一块蛋糕。